Hello， 大家好，我是少爷兵，又来到我们马股经济学的时间啦。今天要介绍的马股是陈顺丰资源，你可能不知道的10件事。第一点，陈顺丰资源 TSH Resources Berhad， 简称 TSH， 是一家总部位于马来西亚的种植公司，主要从事油棕种植和将新鲜果串加工成园棕油和棕仁油。TSH 成立于1979年，由陈顺丰和其儿子陈义斌联合创办，一开始是做可可业务起家的。到了1994年 ，TSH 成功上市于大马交易所的第2版，并在2000年成功转至主板上市，是当时在马来西亚单一可可豆与产品的最大出口商。TSH 在1990年代开始进行业务转型，进军沙巴的油棕业，专注于油棕加工和下游业务。随后到了2003年，再将业务重心转为上游油棕种植公司。目前 TSH 在大马交易所的种植板块中排名第14名，拥有接近15亿令吉的市值。第二点，TSH 的业务主要分为4个部门，那就是油棕种植、加工新鲜果串、成园棕油和棕仁油、生物技术以及其他业务部门。TSH 的油棕种植部门主要就是种植油棕树，公司的油棕园分布在沙巴、印尼的加里曼丹和苏马特拉部分地区。截至2021年12月31日，公司的总种植面积大约为42500公顷左右，其中的4万公顷左右的油棕树的树龄已经进入成熟期。除此以外 ，TSH 也拥有7家棕榈油厂，用于加工新鲜果串、成园棕油和棕仁油的，有3家位于沙巴，2家位于苏马特拉，以及2家位于加里曼丹。TSH 的生物技术部门主要是从事油棕树苗培育以及生物质和生物气体发电厂。至于其他业务部门，则是包括了种植橡胶、加工和销售可可制品以及制造工程硬木地板等等。截至2021财政年 ，TSH 的油棕产品相关部门所贡献的营业额占了总营业额的92%，而归类为其他的部门，包括生物技术、种植橡胶、可可制品和工程硬木地板等业务的营业额，只占据了总营业额的8%而已。第3点 ，TSH 的旗下子公司 EcoWood 曾经在大马交易所上市。EcoWood 在2004年11月上市于大马交易所的主板，是一间从事制造和销售工程硬木地板的公司，产品范围包括多种不同颜色和花纹的硬木地板。EcoWood 所提供的服务也包括了提供配件、安装、维护以及地板采暖。业绩向来不错的 EcoWood 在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过后就开始面临亏损，而这一亏就持续亏到了2017年。到了2017年4月 ，TSH 以每股40仙的价格将 EcoWood 私有化，然后除牌下市，自此成为 TSH 的全资子公司。第4点。TSH 拥有自家培育的油棕幼苗。2005年 ，TSH 的子公司 TSH Biotech 在沙巴州的达瓦设立培育实验室，寻找加强鲜果串产量及最大化榨油率的方法。在经过了6年的时间，与大马种油局共同研发油棕幼苗，终于培育出拥有更高的鲜果串产量和榨油率的名为瓦库巴的油棕幼苗。瓦库巴是一种无性系分株棕油树苗，是细胞培植复制的优越品种。根据研究实验结果，瓦库巴树苗的鲜果串产量高达每公顷38吨，而每公顷产油量可以达到10吨，比我国平均每公顷4.5吨产油量高出1倍。瓦库巴树苗大多数用于 TSH 自家种植，不过也有少数是出售给其他种植公司，只占了营业额的1%不到。第5点。TSH 是一间家族企业的上市公司。从公司的2021财政年的年报中可以看到，在10名董事成员当中，陈氏兄弟就占了4个位置，分别是任职主席的 Dato Kelvin、董事经理 Dato Exim 以及执行董事 Dan Ek Kyung 和 Dan Ek Yong， 而其他6名董事属于非执行董事，所以基本上公司的决策权就落在这4名陈氏兄弟的手中。至于股权方面，4名陈氏兄弟也是公司的大股东之一，一共握有32%以上，其中就以 Dato Kelvin 握有的股权最多，达到19.1%。第6点
DHS 在环境、社会与监管方面拥有相当出色的成绩，在2021年 FTSE Russell 的环境、社会与监管评分当中获得3颗星的评级。DHS 凭借这中旅游价值链上的各种副产品，已经多元化涉足可再生能源业务，在沙巴州的库纳地区配有生物质发电厂和沼气发电厂。生物质发电厂是使用空果串进行生物发电。目前的14兆瓦生物质发电厂正在跟沙巴 Electricity 拥有这可再生能源电力购买协议，提供对方高达10兆瓦的绿能电力。沼气发电厂就是从中旅游厂的废水中利用废水进行可持续能源发电，这捕获甲烷气体并用于发电的过程，减少了温室气体的排放，并使中旅游厂的废水排放更加环保。除此以外 ，DHS 也在1997年获得100年的特许权，在沙巴州的乌鲁东固的12万公顷的林地上进行森林恢复、环境保护和工业植树。截至2021财政年，公司已经对3万公顷以上的伐木区进行富集种植和造林恢复。第7点。DHS 是一间很喜欢派股息的公司。从有迹可循的资料中可以看到，公司自1998年以来，每一年都会派股息，股息率处于20到30% 之间。虽然算是比较少的派息率，但是有总比没有来得好。那除了派发股息，公司也会派发红股来回馈股东们。从上市以来，已经派发过3次红股了。一间又派股息又派红股的公司，很适合作为长期投资的目标。只不过距离上一次派发红股已经是8年前了，不知道下一次会是几时呢？第8点 ，DHS 的应收账款和其他应收款正在快速膨胀中。对比起2020财政年，2021财政年暴涨了3600万令吉，或是36% 以上，至1亿3700万令吉。这么庞大的应收账款和其他应收款中，其实也可以分为3个部分，那就是 Trade Receivables、Plasma Receivables 以及 Sundry Receivables。Trade Receivables 主要就是由第三方和联合企业拖欠的款项，一共有3500万令吉左右，其中的58% 款项是可以准时收回的，逾期的有35%，而信用受损的有6% 以上。Plasma Receivables 就是由一个叫做 Plasma Scheme 的计划产生的应收款，是印尼政府要求由中种植公司与当地的小地主共同开发的新种植园计划。目前这个 Plasma Receivable 高达6900万令吉以上，其中有800多万令吉是预计损失拨备。Sundry Receivables 就是跟公司在2021年12月计划出售的位于印尼咖哩曼丹的7块土地有关，目前已经累积了4000多万令吉以上的应收款，而这7块土地的出售预计将于2023财政年的第1季度完成。第9点 ，DHS 有着非常庞大的债务。从2021财政年的年报中可以看到，公司有着高达11亿令吉的贷款，分别是5亿8000万令吉的长期贷款和5亿2000万令吉的短期贷款。而公司目前持有着的现金只有不到3亿令吉，换句话说，就是公司有着高达8亿令吉的债务。虽然乍听之下有点恐怖，但是公司近期已经在商讨着出售土地来偿还债务了。是的，就是刚才提到过的，在印尼咖哩曼丹的7块土地。最新消息说到，这几块土地将以7亿1200万令吉出售，而所得中的5亿5000万令吉将用于偿还贷款。这么算的话，公司接下来的债务就会大幅度下滑，而且也会有新的资金投入运营，来加快开发其在印尼的剩余土地储备，对公司的负债率和每股盈利都会带来正面的效果。第10点。DHS 2022财政年第2季度的业绩是非常不错的哦，营业额创下了上市以来的新高点，达到了4亿2440万令吉，比起去年同季高出了38%，净盈利也上涨了44%，至5733万令吉。营业额和净盈利的上涨，是因为中油产品、联营公司和合资公司的利润贡献增加所致，主要归功于刺激原中油的价格走高。虽然公司录得了标青的业绩，但是随着印尼决定取消中旅游出口禁令，以及市场对中旅游库存增加的担忧，原中油价格自2022年5月开始大幅下滑。
只不过长期的俄乌冲突引发的供应担忧，以及2022年底和2023年初拉尼娜现象的回归，导致大豆生产前景疲软，原中油价格预计将维持在当前的每公吨4000令吉左右的水平。所以公司目前对中旅游行业的长期前景是保持着乐观态度的。以上就是关于 THS 你可能不知道的10件事。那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里。喜欢我这次的影片，请记得帮我点个喜欢。想要了解我的投资策略和投资组合，也欢迎加入豪门少爷帮成为会员。那我们下期再见啦，大家拜拜。